中国介入台湾的一个大选呢，可以说是手段方法五花八门呢。第一个啊，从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共机共建的一个老台军演；第二个就是禁止台湾农产品的一个输出，这个是大家最耳熟能详的。那当然，统派团体的一个干预选举，这个也都一直啊历来的一个手法；补助亲中人士的一个机票啊，这个是到大选的时候啊越来越接近，这个不到100天的时间里面，我们预测很快又会看到共谍组织的一个渗透的一个军营啊，这是长期造成台湾很大的一个困扰啊。那中国外交系统的一个打压，这个在前阵子上次我们看到赖富出访巴拉圭，然后过境美国的时候，我们也看到这个他们中国利用台商会然后去刊登这样的一个广告，所谓的以美抹毒啊，这个部分呢、广告我们大家也都看到了，这是一贯的一个手法。还有呢，台办呢去操作台商的一个抗议啊。第八个就是说装神弄鬼的协力渗透这个在野党啊，这个大家是一致出去做一个谴责过。